来到了网红夜市，过来考察一下市场。据说年入100万的摊王隐藏其中。站在这里，短短的1分钟就有100号人和我擦肩而过，流量确实挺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临时小摊被人砸场之后，我们这个意志一直都挺消沉，看着都颓废。出来走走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我们能抓住的机会，同时也不再颓废。这个看着挺有烟火气的，来吃的人也特别多，我们也给他来一份。给我来一份。哦，好嘞。粉放多一点啊。哦。哦。你这生意挺好的。那还可以啊。一天能卖多少？一天卖100份吧。100份，那1500的营业额，够用啊。能挣多少？一份能挣多少？能挣5块。那铁定不止的。就好了吗？太了。15块钱一份的羊汤粉，老板说能挣5块。看这个来吃的人也特别多，味道咋样我们也不知道。但是看着这个分量，我能揉3份。15块的羊汤能挣10块钱。能挣10块。挣5块，挣5块。虽然这个到目前为止我们也没干成过一件像样的事，但是哪怕失败100次，我们也得给自己101次的坚定。接着我们也会寻找更好的项目继续出发。